你还在找好好听又很简单的圣诞4首连弹吗？这一本我想要推荐给你哦。好，那这本呢，它是 Be a Star at Christmas， 这个是 FZH 他们出版的。那我自己非常喜欢的点是，因为它是音程式的一个看谱的方式。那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可以拉镜头拉前面一点点，它里面一样都是收录经典的圣诞曲子，但是呢，它每一个曲子上面它都会告诉你说，这个曲子它用了几度的音程，可能2度、3度，然后请你把里面的2度、3度圈起来等等的。所以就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，非常简单的让学生他可以像这个还有半音的练习，然后也套到一首圣诞曲子里面，那学生就会觉得哇很简单。然后它的伴奏呢，因为它是 Be a Star 的系列，所以这个蓝蓝的系列它其实有一大套，它有1、2、3册，然后还有 Christmas 还有 Hymn 的系列。那这个系列呢，因为你看到它的封面就是很像在天空当中在变成星星的感觉，所以弹起来都非常的好听，然后很适合冬天的夜晚弹奏哦。